好，你好 ，Hello， 第一次来进山是不是？对啊。那你今天捡到了什么东西？今天捡到了很多像这种塑胶啊，或是一些垃圾，那就是像人类平常生活中的用品都会在这。哦，真的。对啊。哦，第一次来海滩，那看到很多垃圾。对啊。惊吓到哈。有。这些垃圾有没有跟我们日常生活的东西都一样？有，就是生活中像那种塑胶袋啊。就是都会出现在这，像这种咖啡杯的那个盖子啊，对啊，就是平常生活中都会看到的。OK， 好，辛苦啦，谢谢你啊。不会。